面对这样明显的逐客令，蓝忘机垂下了眼，除了说好，他想不到任何借口可以陪着眼前的人多一秒。在起身时，他还是做出了最后一番努力，有事可以告诉我，我就在隔壁。啊，哦，好。魏无羡随口应下，看着蓝忘机走出门后，便低下头接着啃苹果了。吃饱喝足一番后，他不经意间又瞥到被晾在一旁的小龙虾，纠结许久后，还是重新拿过来，极其艰难地往口中送去。正在这时，手机又突然震动了几声。他生病的事情，在剧组之外也只有温宁知道。他猜想这个消息定是温宁请罪发的，不过因他余怒未消，并不想回复。他一边怨愤地吃着小龙虾，一边在心里盘算着这家店到底有没有外卖送。要是没有的话，他该点什么？等到他好不容易把小龙虾解决掉后，前额又隐隐约约疼痛起来，于是倒头便睡了。再次昏昏沉沉的醒来时，才想起那条信息，迷迷糊糊把微信点开。韩光君，我下午会出去一趟，晚上想吃什么？这时他已经把自己中午才说的你不用管我抛在了一边，满脑子都是我想吃麻辣的小龙虾。正欲回信息时，他习惯性的抬眼一扫，看到了信息发送的时间15:05。天哪，我错过了什么？天都黑了，这会儿蓝湛恐怕都回来了。魏无羡不住的在心里哀叫。那现在自己应该做些什么？回消息的话该怎么回呢？想不到合适的措辞，慌张之下，他竟直接拨通了对方的电话，开口便问道：蓝湛，你现在在哪儿啊？我在房间。果然是已经回来了呀。魏无羡握紧了手机，继续道：哦，那没事了，我才睡醒看到消息。谢谢你了，蓝湛。电话那头的人似乎害怕他下一秒就会挂电话，语气有些匆忙道：我买了麻辣小龙虾。魏无羡一愣，都忘了回复。你现在想吃吗？蓝忘机原本打算的是，魏无羡什么时候回他信息，他便什么时候出去，结果一下午都没有等到。他也就在隔壁房间呆坐了一下午。不过在傍晚时分，他也确实出去了一趟，去了上午去过的那家店，买好了真正的麻辣小龙虾。在盯着餐盒等着回复的这几十分钟内，他想的都是，如果他不吃的话，那就扔掉。然而魏无羡对辣菜是没有抵抗力的，反应过来之后便欣然答应。蓝忘机从隔壁给他送晚餐，只花了1分钟不到的时间，只是魏无羡谢谢2字还没出口，他便步伐急切地出了门，似乎只扮演了一个外卖小哥的角色，完成了任务便走。魏无羡吃着美味的龙虾，心里却全是那个离开的背影。他承认，中午的时候确实是自己赶人走的，那是因为他觉得气氛有些尴尬，又应付不来那样的局面。可是现在蓝湛一句话的时间都不留给他，他又觉得自己憋了一大堆话，都是想跟他说的。他身体仍没有明显好转，下床做什么事情也十分吃力。于是在吃过晚饭后，他又打了隔壁住的那人的电话。反正蓝湛说过，有什么事情都可以打电话找他的。蓝湛，你刚刚走太急了，我还没跟你道谢呢。不用。那边顿了顿，加上一句，你已经道过许多次谢了。行，那我不说谢谢了。魏无羡看着床头柜上那片狼藉，果皮餐盒都丢在上面，想到这些餐点都是蓝湛给他带来的，心里不由得一暖，放轻了声音，你能不能陪我聊聊天呢？电话那头有短暂的3秒寂静，幸好最后还是应允了，好。魏无羡选了个舒服的姿势侧躺在床上，开始了胡言乱语模式。现在的蓝忘机和他记忆里的差别实在太大，好不容易抓住了机会，他非得把原因追问到底不可。蓝湛，我们是在大二认识的对吧？那个时候的你真的很不好说话，还不好相处，处处给我脸色看，可奇怪的是，我居然从来都不生气，你说是不是因为你长得太人神共愤了呀？哈哈哈，嗨嗨，他笑得太急，一时没注意呛住了。电话那头立即传来关切的话语，魏英，你可还好？嗨嗨，没事，都怪你，我一想到你以前的样子就想笑，结果没收住。魏无羡闭上眼，开始回忆起从前的一幕幕光景，在似真似幻的景象中，他的意识越来越模糊，在彻底陷入睡眠前，还隐约听到有人在叫他的名字。魏英。
蓝湛，你这人呢？魏无羡喃喃道。蓝忘机屏气凝神听他的下一句话，回应他的却只有轻微的呼吸声。生病的人总是容易犯困，他早点休息也好。他这样想着，也打算入睡，看着通话界面的红色图标，却舍不得按下去。突然，电话里和隔壁同时响起重物落地的声响，又以手机里传来的尤为真切。他来不及细想，起身就往隔壁房间冲去。还好，只是手机掉在了地上。蓝忘机赶到隔壁时，看着眼前这一幕，有些哭笑不得。他上前去捡起手机，放回床头柜上，再为熟睡着的人掖了一下被角。没想到听到一声微弱的梦呓，冷，好冷。他微微俯下身，才听清那话里的内容。他立即回了房间，抱了自己的一床被子来，才盖上去，床上的人就皱了眉，胡乱地说着自己喘不过气了。蓝忘机无奈，只能将被子又掀下一角，搭在他旁边。魏无羡却在这时缓缓睁开了眼，看清来人后，也未细想为何他会出现在自己的房间里，只扬起嘴角轻笑了一声，声音微弱地唤道：“蓝湛。”被叫住的人在床边坐下，问道：“冷？”也是，他还生着病，夜晚风大，所以更容易受寒。可不管蓝忘机怎么劝，他都不愿意再加盖一床被子。魏婴，别闹了，你还病着，不能再着凉了。蓝忘机靠近他，耐心地劝说着。谁知那人却赌气般闭上了眼，也不再寒冷，不做任何回应。床边的人叹了口气，绕过不大不小的单人床，在他身边躺下，将被搁置在一旁的被子裹住自己，接着隔着被子抱住了他。虽然隔了一层屏障，但蓝忘机还是能察觉到怀里的身子轻抖了下，然后往自己的方向缩了缩。他的心顿时软了不少，小声问他：“还冷吗？”没有直接的回答，但还蜷在自己怀中的人小幅度地点了点头。当被蓝忘机从背后抱住时，魏无羡就清醒了不少。至于方才自己所闹的那一出，也是立马就后悔了。我这是在干什么呀？也亏蓝湛现在脾气变好了，不然他才不会管我，说不定还会在心里默默嘲笑我。他闭紧了眼，自暴自弃地想到。不过蓝湛身上真的很暖和，连带着自己也感受到令人心安的温度。他不由自主地转了身，抱着他的手臂也收紧了。两人相拥而眠，却都是相对无话。均匀的呼吸声响在耳边，蓝忘机都快以为他睡着了。魏无羡却突然低喃了一句：“蓝湛，你还记不记得以前那次在图书馆，我提前借走了你想借的书，然后约你在音乐室见面？记得。”他也未曾入睡，或者说也同样睡不着。其实我是故意的，你越是不理我，我就越想做些什么来和你搭话，甚至惹你生气。魏无羡说着说着，就将头埋在被褥里，捂着自己低低笑了几声道：“蓝湛，我是不是真的很坏？